环球大战线深入世界最前线，全球各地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叶思密。今天节目的大主题，我们会来关心美军的伤亡黑数，现在正式的曝光了。从7月份到现在，只有1人死亡，这个数字非常的吊诡。我们会来关心，在川普最新的这一波攻势，他说接下来要炸的就是伊朗的桥梁，还包括它的电厂等等。而且他说，地面部队不排除要夺取伊朗的哈格岛。另一方面，伊朗的强烈攻势，包括他说他可以透过手机定位来用飞弹、GPS 系统等等就锁定到了美军所在的位置。今天也会另外关心中国神秘的运输机秘密的援助伊朗，对于伊朗的战力提升有多大帮助？今天就这些议题会一起来做关心。首先欢迎在场来宾，前立委孙大千委员。大家好，亚太防务杂志总编辑郑继文总编，思密好，大家好。资深媒体人彭华干哥，思密好，大家晚安。好，观众朋友，今天节目开始前，记得帮我们的节目按赞，并且按下热推，在留言区也可以写下热推。如果希望跟我们互动，写下思密你在哪一个城市收看，我会亲自做回复。再次提醒，我们的会员频道已经成立了，在环球大战线的主频，不是寰宇新闻频道，记得按下加入键，成为我们的战友。今天有关于美伊战事3个火线话题，等一下我们请来宾来特别帮我们做解析。先来看到第一个。伊朗疑似利用手机漫游就可以立刻定位美军的所在位置。现在说呢，美军基地恐怕已经遭到伊朗的全面监控了，而且呢，靠着飞弹系统等等就可以完全的命中美军的目标。但是现在有一个最新的统计说，美军的7月份伤亡只有1个人。大家觉得说这个是不是一个黑数呢？这是第一个问题。第二件事情，我们要来看到，川普不止扬言他要轰炸军事基地，还点名说他的下一波攻击目标。已经说了，就是当地的基础设施，甚至不排除要来夺岛哈格岛，就是伊朗的石油命脉哈格岛。他真的敢这么做吗？会不会造成更严重的美军伤亡呢？第三件事情，我们要来看到中国大陆在这背后的角色，因为呢，现在根据媒体报道。拍到了中国大陆的货机接近伊朗后，开始集体关闭了应答器。如果北京真的如报道所说的有提供雷达或者是防空系统，接下来甚至是一些军工物资，那么接下来对于伊朗的战力又有多大的提升呢？今天就这些议题，我们会一起来做关心。中东的战火完全没有降温，现在走向了更危险的地方。赶快来看到最新进度。这个是美国的中央司令部在14号下午再一次的对伊朗发动新一轮的空袭行动。这一次攻击的地点包括了阿巴斯港，还有这个格什姆岛等地方，这些地区都是靠近这个荷姆兹海峡的军事设施。伊朗的官媒也证实，美军确实有发动这一波攻击，打到了当地的一座瓶装水的工厂，还有格什姆岛都遭到飞弹的袭击。不过伊朗立刻是展开了大规模的报复行动。他也说了，他攻击的目标包括了靠着多枚的飞弹跟无人机飞向了巴林、还有科威特、约旦美军基地，还有包括了第5舰队的总部都遭到摧毁。我们来看到一些细节的部分。革命卫队说的，包括巴林武装武器的仓库呢，在这边的卫星系统、还有雷达系统、美军的宿舍、第5舰队爱国者系统，还有预警雷达都遭到摧毁。再来呢，约旦当地的空军基地也是，包括它的关键设施跟美军的驻扎地也都遭到了严重的袭击那么战火我们看到不只是在这些基地而已，还甚至延烧到了民航去了。民航的部分，我们来看到是来自于欧盟的航空安全总署特别针对于这一次的冲突，已经要求了所有航空公司要避开这些地区，当中包括了巴林、科威特、卡达、阿拉伯联合大公国以及阿曼湾。被说呢，因为军事行动在这些地区已经是高度的风险了。在这样子紧张形势下，川普再一次的放话，点名说，如果在伊朗继续的打下去，他的下一波攻击目标已经是到民用去了，包括了当地的发电厂、桥梁等重要基础设施，甚至不排除派地面部队来夺取哈格岛。但是立刻《纽约时报》做了一个评论，他认为川普的种种行为恐怕已经触犯了战争罪。
CNN 的分析师也特别做分析说，川普啊，你确定吗？这个地面部队如果真的派进去哈格岛的话，伤的是你自己美军啊，你这个美军的人命恐怕呢会非常的严重，遭到非常严重的战损。但是有一件事情很吊诡，我们刚刚提到了，从7月份美军做了一个统计到现在，刚刚说了，这个伊朗它是可以靠它的卫星定位。它是可以靠它的手机定位去达到知道这个美军基地在哪里的，但是呢，没有想到美军的战损7月以来死亡人数只增加了1人，大家就在看说这个是不是一个黑数呢？刚刚讲的嘛，国际手机漫游就可以追踪美军的定位了，所以伊朗的战力好像看起来比想象中还要更大哦。那么委员怎么看美军公布的最新的伤亡数字？有关于这个另外一个夺岛的部分。川普真的敢派地面部队去夺岛吗？那你有什么看？对，我想美国国防部在这个开战到现在，他们所公布出来的数字哦，其实一直引起外界高度的质疑哦。那么我还记得当时赫格塞斯出来讲说，他们受伤的官兵大概有400人，而且90%都是轻伤。当他一讲完之后哦，美国的2个媒体哦，一个是 The Intercept， 一个是 CBS， 就联手做了一篇报道。这篇报道只举了一个例子就好了。他举什么例子呢？他举的是今年3月1号，这个美军基地在哪里呢？在科威特的苏艾拜港，它的工作站，当时只是被一架这个伊朗的自杀无人机攻击。在那一次的攻击过程当中，美军当时公布的伤亡数字是这样：死亡6人，然后受伤20余人。但是呢，这些人都是轻伤。当这个讯息一公布出来之后，当场在现场受伤的官兵跟家属就跳起来了。其中有一个官兵，他说他全身都被这个碎片击中，然后呢脑震荡，将来听力受损，然后这样叫轻伤。另外一个面部受伤严重，就军方报说只是面部擦伤。所以对这些官兵跟家属来说是情何以堪的事情了。那你更不要讲说，大家还记得吗？那个时候福特号失火，福特号上200名水兵哦，全部紧急送医，因为呛伤跟这个碎片割伤。200名水兵也没有算入战损。所以美国国防部在玩什么把戏呢？第一，他在玩伤亡定义，就是明明是重伤，我把你定义成轻伤。然后第二，他玩的另外一个把戏，就是我们刚才看到的，叫做非敌对因素。所以只要不是伊朗人亲手杀的都不算。被友军击落的，自己不小心掉下来的哦，那么各式各样的这个伤亡，明明就在这场战争当中，明明就应该要算在战损里。他现在告诉你，只要不是伊朗亲手杀的都不算，间接杀的可能也不算了哦。所以在这种游戏规则的情况之下，他玩起数字游戏了，那当然看起来这样的一个战损，就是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可笑滑稽的一个数字哦。那么我觉得伊朗第二点我要讲的是，伊朗很聪明哦。就其实伊朗它真正的目的不是杀美国大兵，你杀太多的美国大兵，你就会激发起美国社会的同仇敌忾了。所以伊朗真正的目的是摧毁美军在中东的军事基地，这才是他的目标啊。他如果真的要杀美国大兵，他就不会来一个什么慢速的自杀式无人机，或者是那种低阶导弹，让美国的这个各基地的这些官兵可能有几分钟甚至几十分钟避难的时间了。他可能会用别的方法。可他的目的不是要杀美国大兵啊，美国大兵杀不完的。可是美军基地可以摧毁殆尽，这才是重点嘛。因为你只要把美军基地摧毁殆尽了，他掌握了主场优势。那美国的兵力要怎么投送呢？美军要轰炸他，没有基地愿意让他使用，欧洲的基地不让他使用，中东的基地都被炸得一团烂。在这种情况之下，美军要如何能够轰炸它？所以我记得我们前几天在节目说过，如果现在大家看到现在在波斯湾上空，美国有11架加油机在那里，为什么有11架加油机？因为都要长途奔袭啊，因为近距离的军事基地都不能用了。所以伊朗的目的是摧毁基地，不是杀美国大兵。所以这个数字对伊朗来说根本不算什么，他一点也不在乎。那你说美军敢不敢打地面战？其实美国如果打地面战，就是敲响了美国的丧钟了。我们不止一次讲过，以伊朗的地形全面都是高原，美国今天如果要打登陆战，2次世界大战之后第一次打登陆战，他要从哪登陆啊？哪里可以登陆？登陆上去都是高原，然后现在是伊朗最热的时候，伊朗的人民都要到傍晚5点才会出来工作了。然后美国大兵现在酷暑之下晒着大太阳在高原上行军，这美军可能吗？然后更不要讲到说美军只要打地面战，哪怕是哈格岛都会有很大的伤亡哦。他们现在搞粉饰太平的游戏，不就是怕
造成太大的伤亡，引起国内的反弹吗？各位知道现在两个地区，美国跟伊朗这个两国的人民的战斗意志是不一样的。美国人民是大部分是反战的，60%以上都认为这场战争够了，别再打了。可是伊朗不是啊。伊朗，你光看他们送哈米尼那几天，从7月4号到7月9号的那6天，2000万人走上街头了。所以对伊朗人来说，他们不怕死啊，他们现在要的是跟美国讨一个公道回来。所以如果今天一旦打了地面战，美军的伤亡一变大，那么川普就要面临国内更大的反弹的声浪跟压力了。因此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一点都看不出来川普有这个能力去打地面战，而且大家都了解，会叫的狗不会咬人哦。那么川普叫了好几次了，那么没有一次真的采取过行动的。好，那同样的问题也特别请教纪文总编。另外，我们刚刚看到说，这个伊朗的最新的它的战术，包括透过手机定位 GPS， 然后去攻击伊朗。不过现在看起来7月份的伤亡数字，我们再重复一次，美军说只有1个人。那纪文总编又怎么看？刚才委员分析这个战争黑数这个问题，当然是这个也有可能啦。那另外我认为也有一个可能，就是美军的防御力可能增强。特别我们都知道，那这次和美以伊战争这个38天的冲突不一样，属于一个零星，而且没有这个大规模运用各种武器，然后进行一个饱和攻击。像38天的战争，我们知道伊朗动用的武器除了无人机、普通的弹道飞弹以外，它还动用高超音速这个弹道飞弹，而且采用饱和式这种攻击。但这种模式在这次的美伊冲突里面，我们并没有看到伊朗采取这么大规模的一个反击。再加上之前美国因为波斯湾区域这个美军基地，包括爱国者飞弹，还有各种防空武器、弹药等等不够的部分，那尽量从美国其他地区进行快速的补充。也因此，我个人认为，包括爱国者飞弹，还有其他的一些防御系统，它的量应该跟38天的战斗里面要大量消耗、大量耗损。其实这个等级是有很大的差别，就是美军的防御能力应该会比之前要好很多。另外，我们知道这个乌克兰在美以战争冲突初期，那包括应美国的要求，还有波斯湾地区国家的要求，要援助一些反无人机的技术和一些装备。那我们知道乌克兰的反无人机技术是很好的，比如说他这几年研发出一种 P1SUN。这种很简易，几百块大概500块美元吧，是，然后发射可以有效拦截见证者136这种无人自杀这个攻击机。因此，我很相信，包括美军基地还有波斯湾这些国家，应该是接受了乌克兰类似的援助，也因此在反无人机手段和装备上来讲，跟之前38天战斗的时候，应该这个方面要好很多。也因此，总体来讲，我认为。除了人员伤亡这个黑数，美军有可能刻意隐瞒，或者不同的标准设定不同的标准来这个调整它的伤亡数据以外，它本身在波斯湾地区基地的防御能力应该获得比较好的增强。而且看这次战争模式属于谈谈打打打打谈谈，大家都没有给对方致命的一击，不寻求最大的伤亡，然后打的。主要目的是给予谈的这个部分施加一些压力，因此那相对来讲都是算比较有限度的打，这就是为什么我认为，即使美军可能隐瞒了一些伤亡的一些黑数，但这个战争本身它的强度还是与之前38天有很大的差别。好。那另外一方面，我们也要看到就是有没有中国大陆的帮忙来协助伊朗增加战力呢？好，最新消息我们要来看到的是多架的中国大陆的运输机飞往伊朗的途中关闭了应答器，这是来自于伊朗的反对派最新的声明。他说，中国已经向伊朗提供了雷达跟防空系统。电讯报也质疑，从中国大陆起飞的3架747的货机飞到接近伊朗之后，从雷达上面消失了。质疑北京正透过情报运输跟它的军事设备来协助伊朗。如果真的是这样子的话，对于伊朗的战力有哪一些方面的提升？那接下来对于这个美伊战事的影响，干哥又怎么看？好，大家知道哈，不管是货机或者民航机哈，你都要经过这个国际民航法的规定，因为你起飞之后你要
报告你的目的地。所以你的询答器就我们讲过嘛，就是 transponder 一定要打开的，不然的话就没有办法追踪。那我们就认为你是不是发生了7500事件被劫机啊？如果你是没事的话，你一定会打开的状态。那结果这3架747货机从中国起飞之后，它报的目的地是哪里？你知道？卢森堡，它要飞去卢森堡。但是它飞去卢森堡，你知道中国的这个机场起飞之后，一定会经过青康藏高原，对不对？然后进入中亚，然后呢，它在这个接近伊朗的时候，它突然询答机关掉了。不晓得这3架飞机的雷达那个讯机全部都消失了，不见。这3架飞机为什么到了伊朗附近就再也追踪不到？所以这个就是一个民航的国际民航组织里面现在还在问这件事情。所以这3架货机到底去了哪里的不知道，因为没有人会告诉你它去哪里。所以大家就很怀疑说，因为美国的智库就认为这个就是停在伊朗，这就是停在伊朗，就是载了不知道什么东西才会抵达伊朗附近的时候，它的雷达的询答器就消失了，而没有真正飞到卢森堡。好，那我们先来看哈，民用的不管是巨无霸啊，747是巨无霸，它虽然是很大的飞机，但它仍然是民航机，它是货机，它不像如果今天它是运20，那就是军用运输机了，它的系统装载完全不一样。所以说，这个747货机，它最有可能携带的是什么？它携带的是雷达零组件以及一些支援的装备啊，它是可以载的。但如果说你要把整枚这个，比如说飞弹或是燃料系统装进去的话，那不能够用货机，那必须要用这种中型战略运输机。所以我们现在看到这件事情，我们就会觉得说其实老实讲，是见怪不怪了。也就是说，其实这个中国跟俄罗斯在许多方面都提供相当的情报给伊朗，不然伊朗没有办法找到科威特美军的正确的基地所在，然后发射高超音速导弹去攻击。所以这一点我们是能够理解的。很多方面的讯息跟情报都是由中国所提供。更重要的一点，在亚丁湾上面，我们突然发现了一艘船，那艘船叫做天狼星号。天狼星号是什么船？是中国最先进的情报船，其实应该讲间谍船了。有3个大圆球，像气象雷达一样。这艘船上万吨，所以你就想到，原来在这个船已经开到了亚丁湾，已经要进入波斯湾了。所以大家就晓得说，其实伊朗会有很多数据，它从哪里来的？它不可能是由伊朗自己本身能够获得的。这中间也经过了很多盟邦的支援，也就是中国跟俄罗斯。大家所以能够理解说，其实老实讲一句，中国货机飞到德黑兰去，我一点都不觉得奇怪。那是为什么？因为还要用747来不要引起国际的侧目。等到哪一天真的飞过去的是运20或是1流升76这种专用大型战略运输机的话，那就是我们直接支援伊朗，那就是跟美国直接干开了。没有什么好多说的。那一天会不会到来？会。如果川普你要再这样子胡说八道下去的话，中国就真的派战略运输机过去，那时候你就不要废话了。好，谢谢干哥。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观众朋友们，我们要开会员频道啦！因应呢美中、中东还有印太的乱局，你看到的是新闻，我们看到的是背后谁在操控这个世界。加入会员可以取得独家视角的通行证，你将优先取得更深的观点判读，包括了核心真相分析、历史脉络拆解、局势推演逻辑。同时解锁会员勋章、优先互动权、问题解析、幕后花絮，支持我们制作高品质的影片。点击下方的加入键，一起成为战友吧！我们会员频道见。
停火4年，一系崩溃哦！胡塞组织的飞弹在袭击沙烏地阿拉伯，这一起互相攻击的事件，据说是因为包机引起的这场也门的战火。今天一起来做一个深入的剖析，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哦？那么曼德海峡现在也告急了，这背后有没有美伊的代理人战争全面升级的迹象呢？今天就这些议题，我们一起深入探讨。就在全球紧盯美伊战争的时候，沉寂4年，我们现在把战场看到了在也门的战场了，全面引爆。最新消息，先来关心是在沙烏地阿拉伯，最新呢，它空袭了也门首都的沙纳国际机场。那么立刻这个沙纳国际机场被攻击之后，我们看到胡塞组织是立刻展开了报复行动，也让停火4年哦，双方沙烏地阿拉伯跟胡塞停火4年的这一场冲突又是再次的起来。胡塞组织做了什么事情呢？它的报复行动是向沙烏地阿拉伯的南部国际机场发射了飞弹跟无人机，警告说各国的航空公司啊，你不要在这个时候跑来沙烏地阿拉伯的领空，不然你还会被我们的飞弹跟无人机给打到。沙烏地阿拉伯最新也发出了声明，确实胡塞组织有做攻击，但是呢，他们的这个拦截系统已经把飞弹都给拦下来了，目前没有任何的伤亡。他也说了，成功拦截了恐怖组织的飞弹攻击，这是沙烏地阿拉伯的最新回应哦。那么现在呢，大家就在看说，为什么会当初发生的这一场冲突呢？导火线到底是什么？来自于胡塞组织的指控，他说是因为沙烏地阿拉伯之所以要空袭，是因为有一架伊朗的客机，它降落在也门的首都机场，也就是沙纳国际机场，所以呢，沙烏地阿拉伯就发动了这一场攻击。这到底是一场单纯的擦枪走火，还是代表停火4年的也门战争又要再起了？跟美伊在背后的代理人战争，难道有牵扯吗？委员怎么看？对沙烏地阿拉伯来讲哦，其实大家都应该注意到，在这一波的这个美伊下半场开打的这个前哨战里头，其实沙烏地阿拉伯是少数没有被攻击的海湾国家哦。那么我本来以为说这个阿联酋也没有被攻击，后来才知道阿联酋也被攻击了，只是它飞弹被拦截了哦。那就只有沙烏地阿拉伯没有被攻击哦。那么因此你说对沙烏地阿拉伯来讲，我好不容易置身事外了哦，我甚至找了这个巴基斯坦来做我新的这个保护者的角色了。那么他忽然在这个时刻对也门的武装组织、对胡塞武装组织发动攻击，我是强烈的怀疑，是因为他怀疑或者是他害怕也门胡塞武装组织马上就要封锁曼德海峡了。那么对沙烏地阿拉伯来讲，其实他之所以可以置身事外，在这个荷姆兹海峡的这个相对封锁的这些问题里头，原因是因为它的地理位置，它还有红海，它有曼德海峡，可以把它的石油运出去。可是如果一旦曼德海峡也被封锁了，那么沙烏地阿拉伯就完蛋了。所以呢，就像刚才思明讲的，他们这个沙烏地阿拉伯跟这个也门的胡塞武装组织已经停火了4年了哦。那么4年的时间里头，其实有各种理由都可以开打，都没打。在这个时间点会爆发冲突，我实在想不出其他的原因。那我回过头来讲，为什么我会这样高度的怀疑呢？因为我们刚才在讨论，川普就是一个放狠话的高手哦，他自己把它解释为这叫做极限施压。可是各位知道，极限施压久了，如果都没有行动的话，你那个极限施压就没有用了哦。就像我刚才讲的，他不断的放狠话，大家就不把他的狠话当狠话了。但是问题是，如果美伊之间大家都下不了台，而下半场准备要开打的时候，那么一定会盘点彼此的工具库了。对川普来说，他有什么工具库？第一，他威胁，他说我要攻击桥梁，攻击所有的民生设施。这对伊朗来说不算什么。如果美国敢攻击桥梁跟这个民生设施，伊朗就去攻击海湾国家的海水淡化厂就好了，整个海湾国家从此就一片完蛋，重回沙漠时代。所以，如果川普干了这件事，你就让伊朗有更好的借口回击，那么美国承受得了吗？这是第一个，他敢不敢？然后第二个，他说他要这个封锁荷姆兹海峡，然后呢，他要让伊朗的这个原油不能够出来，让原物料不能够进去。坦白讲，对伊朗来讲，他哪在乎这个？他就已经要跟你打一场灭国之战了，不是你死就是我亡了，我还在乎我现在的原油卖不卖得出去吗？所以更不要讲说，他说他要去攻击哈格岛。对伊朗来讲，如果我的油都运不出去了，我哈格岛的那个石油设施到底又算什么呢？
那么我们还不要说他攻击了哈格岛之后，或者是他做登陆作战之后，他可能会有更大的伤亡那么再来，他说他要封锁荷姆兹海峡，他要来玩什么我收费你的收费上次玩了我封锁你的封锁，那这对伊朗来说就是正中下怀了。所以你看为什么川普立刻退缩回来，因为伊朗恨不得你收100%啊，你干嘛要收20%呢？你收个100%，明天的布兰特原油就立刻跳1倍的价格上来。那再来，最后川普只能搞什么？就是空中轰炸嘛。可是如果今天美军在中东的基地都被摧毁了，人员可能没有伤亡，可是基地不敷使用，不堪使用了，那么这个空中轰炸就没用了。可是对伊朗来讲，他手上的工具箱是什么？第一，他手上的工具箱是伊朗全民要跟美国决一死战，就全民现在都几乎成为主战派了。如果我们看到了很多在网络上的这个片段，你就看到说，连阿拉格齐走在路上都被人家丢石头。为什么？因为伊朗的民众认为说，我们不要谈，你为什么要谈呢？我们就跟美国决一死战，我们叫杀死川普。你在那个哈米尼的丧礼上，你看到有多少这样的标语呢？第二，伊朗手上握了荷姆兹海峡荷姆兹海峡一个海峡大概抵10颗核弹了。第三，再狠一点，他把荷姆兹海峡的海底电缆给切断了吧？一切断之后，美国所有的 AI 产业、算力中心、美国的这个纽约、华尔街的相关的金融资讯，马上就切断了。那么马上就会造成全球金融的大崩溃了。那你还不要讲说，我现在强烈的怀疑，他极有可能采取的这一步就是曼德海峡了。因为如果我这个荷姆兹海峡可以抵10颗核弹，曼德海峡大概至少抵个5颗吧，两个加起来15颗核弹伊朗准备要拉全世界一起下水了。就是到底看看全世界撑得住，还是我伊朗撑得久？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我认为沙烏地阿拉伯之所以跟也门胡塞武装组织发生冲突，最主要的原因，他应该是强烈的怀疑胡塞武装组织准备要奉伊朗的这个交代，开始封锁曼德海峡了。好，所以我们看到，其实，在沙烏地阿拉伯跟也门的这一场冲突当中，这背后其实主要就是美国跟伊朗之间的一个角力现在美国很担心胡塞组织会有所动作。那所以呢，我们来回顾一下，其实呢，双方停火还有双方的冲突，其实恩怨早就已经过去。10年过去了，那主要的原因我们也来稍微看一下，包括了胡塞组织它的起源，它是这个源自于也门的北部，是什叶派的武装势力。当时呢，南北也门在1990年统一之后，胡塞组织就开始叛乱。2014年的时候，胡塞是攻下了也门的首都沙那。2015年呢，沙烏地阿拉伯它因为太担心伊朗势力深入到沙烏地阿拉伯了，所以呢，他率领联军介入，导致也门战争全面爆发。那么到了2022年，双方终于是稍微停火，大规模战事趋缓。但是我们看到胡塞组织他继续的增加他在军事上面的扩军行动，提升飞弹、巡弋飞弹还有无人机的能力，持续控制也门的大片领土。那有关于这场冲突，同样的问题，这个纪文总编又怎么看？其实这次冲突可以说是也门内战的一个延续也门内战我们知道打了好多年那本质上是伊朗和沙烏地阿拉伯的代理人战争，伊朗支持的是胡塞武装，那国际上普遍认定这是也门一个叛军组织，那另外国际普遍承认就是沙烏地阿拉伯支持的也门目前的政府，这就是形成一个格局，但对于美国和西方国家来讲，这个胡塞确实是一个很难缠的一个武装势力。那由于它地处比较偏僻，而且它的这个游击队形式这种飘忽不定的这个武装力量很难剿灭，而且没有配备像我们理解的现代化的很多精密的装备，因此对以色列和美国来讲，多次轰炸，但始终打不到要害。那打了一些雷达，打了一些阵地，但基本的它的武装力量骨干完全没有被消灭。这就是为什么之前美国和以色列，甚至欧洲国家也曾参加轰炸这个也门好几次，但也门这个胡塞武装就封锁曼德的海峡，就让一切打成平手。因此这个胡塞武装对于西方还有以色列来讲，这是打也打不得。然后要跟他和谈也谈不得，等于说软硬不吃，这个形成目前的这个僵局。那这次为什么会打起来？其实大家觉得有一点乌龙，有一点意外。那主要节点就是胡塞武装这次派人特别参加哈米尼的这个整个国葬，
典礼结束以后，搭乘伊朗的客机要返回这个胡塞控制的这个沙那国际机场，但也门政府，就现在政府沙烏地阿拉伯这个支持政府就说，你这个不行，你不能搭伊朗的飞机，这个飞机可能是这个革命卫队的飞机，我们是敌对的，那要求他命令他要改其他的飞机，但胡塞武装不听，还是执意这个让伊朗飞机来，所以这个沙烏地阿拉伯和这个也门的联军就攻击沙那机场，那迫使伊朗的飞机降落荷台达机场来躲避这次的攻击。那这个胡塞武装因为自己的机场被攻击了，那我只好这个以眼还眼，我也轰炸沙烏地阿拉伯的機場，就形成这次一个擦枪走火式的冲突。是，但总体来讲，我认为在伊朗和沙烏地阿拉伯两方都相互克制的状况之下，也门这次的这个冲突不至于会扩大哦。是，倒是也门随时会呼吁伊朗对于中东区域一些冲突，那时而威胁要封锁曼德海峡，配合伊朗封锁荷姆兹海峡，这个倒是让美国和西方国家相当头疼。特别是曼德海峡如果被封锁，苏伊士运河就不通了。对于欧洲国家的话，影响至关重大。因此这个问题如何解决，就目前国际这个各国来讲，似乎是以拖待变。特别是希望借由与伊朗的一个和解，顺便拖住胡塞武装。因此，未来这个地区的危机或者这种风险能否降低，可能还是要看与伊朗就综合问题的解决，最终如何达成协议了。好，所以针对于这个郑总编提到的这个曼德海峡的影响现在其实美国也很担心，因为这会接下来影响到第一个，这个荷姆兹海峡已经被封锁了，已经造成油价上涨。那如果曼德海峡再发生问题，对于国际油价又会是另外一波新的冲击那么伊朗最新的消息是，他已经说了要找这个胡塞来合作，是不是要针对于曼德海峡这边有所新的动作呢？恐怕再次的冲高国际油价，干哥怎么看？好，纪文他所讲的曼德海峡是，对。那个大千刚刚也说到，来我们来看这个图哈，曼德海峡为什么重要呢？它就在这里。其实老实讲，现在战争都是打这个地方，叫做波斯湾，对不对？那伊朗现在封锁这个地方，美国准备要打哈尔戈岛，都是在这个区域。那好，沙烏地阿拉伯干脆我就不跟你玩，我从这边我有什么？我有跨沙漠的油管，可以从这个曼德海峡出海。然后经过亚丁湾进入印度洋，所以说它就可以避开这边的战火。所以如果说这边被封了，纪文刚刚讲的，那苏伊士运河在这边，苏伊士运河就进不去了，就连地中海都不要去了。所以大家就晓得，你也出不去也进不来的话，那沙烏地阿拉伯就完蛋了，就死翘翘。所以大家要能够理解说，为什么沙烏地阿拉伯这次要下重手？为什么？因为如果说你今天从沙那在这个地方沙那国际机场停了一架由伊朗飞回来的伊朗航空的班机，那里面载的都是些什么人？这是沙烏地阿拉伯要过问的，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经过沙烏地阿拉伯的航空识别区，所以他要打你是理所当然。大家能够看到这个图以后，就大概能够理解说，这个情势对沙烏地阿拉伯而言，它可以告诉你为什么我今天不能让你随随便便就让伊朗的班机飞过来，因为那个叫做什么？那个叫做政治表态。我如果说这些你们只是去参加伊朗最高领袖哈米尼葬礼的这些胡塞组织青年团的这些人回来以后，然后就好像什么事都没有发生，错了。那代表对我沙烏地阿拉伯的主权的一种挑战。你们从我头上飞过去再飞回来，好像没有把我当个人看待似的。那其实沙烏地阿拉伯有时候也是很气的，为什么？恨铁不成钢。为什么？因为这个沙那现在是被胡塞组织占领的。沙那是也门的首都，对。然後沙烏地阿拉伯怎麼樣支持也門政府軍來對抗
什叶派的这个胡塞组织，结果自己的首都都被胡塞组织给吃了，是，所以就很没有面子，你知道吗？然后刚刚为什么讲说，那他为什么还是要去炸沙那？因为你要知道，沙那很难炸的，美军都不见得炸得好。它2300公尺的高原机场，我讲句实在话，地面部队爬不上去啊。所以这个地方，坦白讲一句，它是有战略优势存在在那个地方，所以大家就晓得说，哦，原来也门的战争打了10多年。仍然没有办法解决，那也是一种夙愿。可是如果真的你把曼德海峡给封起来的话，就是伊朗要让胡塞组织为前驱去封曼德海峡，沙烏地阿拉伯一定跟你拼到底。为什么？他就没有出路了。所以这就是问题所在。沙烏地阿拉伯做这件事情，当然有各种其他的因素存在了。那他之所以会要做攻击，去引发了这样的战火，我真的强烈的怀疑，他认为这架飞机上不是只有载人。就是你用了革命卫队的这个军机飞过去，究竟是载了人以外，还有没有载其他的东西？那么我认为这才是今天沙烏地阿拉伯同样害怕的原因哦。因为如果胡塞武装组织得到了足够的装备或者更精良的装备，是他要执行任务就并不困难了。是，好，谢谢委员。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观众朋友们，我们要开会员频道啦！因应呢美中、中东还有印太的乱局，你看到的是新闻，我们看到的是背后谁在操控这个世界。加入会员可以取得独家视角的通行证，你将优先取得更深的观点判读，包括了核心真相分析、历史脉络拆解、局势推演逻辑。同时解锁会员勋章、优先互动权、问题解析、幕后花絮，支持我们制作高品质的影片。点击下方的加入键，一起成为战友吧！我们会员频道见。观众朋友关心啊，晶片战起风了，艾斯摩尔拉起了警报，示警了中国大陆的晶片风险。今天特别来看到北京3箭齐发，包括了我们等一下会看到中国版本的 EUV 光刻技术正式的亮剑，包括了先前谈到的涛定律，还有奈米压印同步3线突破，晶片霸权会不会全面改写呢？今天就这些议题来做深入的剖析，欢迎观众朋友在留言区跟我们一起做留言互动。如果您认为这个大陆的光刻机 EUV 加涛定律这一些可以打破艾斯摩尔的霸权，留言写1；如果您认为目前还要再持续观察，或许还要好一阵时间，那么留言写2，跟我们一起来做互动。过去几年，我们知道美国联手了，不管是荷兰或者是日本，透过出口管制，不让中国大陆取得 EUV 哦。当然了，大陆也就没有办法这么顺利的来发展它的先进 AI 晶片的发展，但是现在要来关心到这个关键节点，2026年的下半年，整场晶片战吹起了一个完全的新风向。来关心到的是最新消息，艾斯摩尔现在担心了。先来看到15号，也就是今天艾斯摩尔会来正式的公布它的最新财报。但是呢，在财报公布之前，市场现在已经提出了许多艾斯摩尔现在面临的风险。虽然看到它的订单因为受惠于 AI 可以满载到2027年底，但是现在市场首度的说呢，艾斯摩尔对中国大陆的威胁跟风险的部分已经发出了强烈的示警哦。原因是他们现在很担心中国大陆快速的发展它在晶片上面的领域，所以呢，我们来看到它要求扩大中国出口的限制哦。这个对于中国来说有什么样的影响？对于荷兰来说有什么样的影响呢？首先，荷兰的 EUV 不能卖，那么 DUV 还会面临进一步的限制，这是荷兰卡在美国跟中国之间最尴尬的问题。另外一边，荷兰还要面对的是大陆它在加速发展它的半导体自主化，所以荷兰现在也在想啦。艾斯摩尔说，中国大陆未来到底它的角色是什么？它会是我们过去就像是过去一样最大的客户，一度占我们营收占比超过40%吗？还是中国未来会变成我们艾斯摩尔最大的风险呢？好，我们看艾斯摩尔的动态，等一下一起来做剖析。艾斯摩尔之所以紧张，我们要来看到这个中国大陆启动了一系列在半导体还有晶片相关的计划。首先，中国版本的半导体曼哈顿计划早就已经启动了，当时寄出的是
1000万的高额签约金，不管是挖角来自于艾斯摩尔的工程师，或者是辉达的工程师，把他们眼里进来哦，默默的在这边做研发。他们有一些人就是用匿名的方式，甚至是用改名的方式在里面做研发。最受瞩目的，今天要来看到的这一位是前艾斯摩尔的科学家林南，他是一个非常关键的人物，因为他主导的中国的 EUV 曝光机呢，也就是中国版本的光刻机 EUV， 在今年秋天就会来正式的亮相了。那么林南所虽然他是这个前艾斯摩尔的科学家，但是呢，我们看到他在发展光源上的时候，他并没有用到艾斯摩尔的光源技术，是完全走中国版本的技术的。艾斯摩尔的光源技术，这个等一下请委员来帮我们稍微理解一下，因为这比较深哦。它采用的是 LPP 的雷射打席滴光源技术，但是中国版本的技术采用的是 LDP 的雷射诱导放电光源。换句话说，是跟艾斯摩尔的光源走完全不一样的路哦，希望避开艾斯摩尔的限制，同时也降低技术的门槛。所以今天节目一开始，先请教委员怎么看艾斯摩尔可以说首度对中国发出这么强烈的一个警报，现在他的问题也非常的尴尬，他不能卖 DUV。DUV 也受到相对的限制，但是大陆正在推进它的中国版本的曼哈顿计划 ，EUV 今年秋天会亮相。未来这个中国大陆到底是他的朋友还是他的威胁？那中国自己走自己的 EUV 还有 LDP 的光源路线，会不会成为挑战艾斯摩尔霸权最大的威胁？委员怎么看？对，当然啊，就是说 ASML 最近的财报之所以这么漂亮的原因，是因为美国跟这个西方势力封锁了这个中国大陆去购买 EUV 的可能性，所以其实在过去这段时间，所有中国大陆的半导体厂是全面的疯狂扫货，扫什么？扫 DUV， 甚至连二手的 DUV 都一起买哦。那么 DUV 当然比起 EUV 来说是低一阶的哦，但是毕竟如果在没有 EUV 的情况之下，它当然要这个库存到足够数量的 DUV。那么因此你就会发现说，在这段期间，中国大陆的市场光是买 DUV 这件事情就占了 ASML 营收的40%了。所以呢，中国大陆对他来说算是一个相当大的客户。可是美国的进一步的法案就来了，美国的那个 Match 法案，它现在是要求说 DUV 也不准卖，连零件也不准卖，连后续维修都不准做，就是完全切断中国大陆跟 ASML 之间的关系了。所以中国大陆其实早在这个去年就已经开始展开了所谓我们讲的这个曼哈顿计划，甚至更早。而且如果我没有记错，当时扛起这个曼哈顿计划的最主要的是华为。那么他们当时用高薪去挖了很多 ASML 的科学家，有打造 DUV 或 EUV 经验的科学家，秘密的在深圳组成了一个这个基地，开始进行相关的研发。那么研发这个 EUV 我要跟大家讲说 ，DUV 叫做深紫外线的这个光刻机。EUV 叫做极紫外线光刻机，所以呢，其实最重要就是那个紫外线，那个紫外光怎么产生是一个关键。对，所以就是刚才思敏跟大家讲的嘛，你看到的 ASML 所用的技术是什么？叫做 LPP。什么叫 LPP？ 叫做雷射打席滴。我要跟大家讲，简单一点来讲就是所有现在这个西方所做的 EUV 跟中国大陆接下来要做的 EUV， 它们的极紫外光都是透过锡这个金属被刺激，然后呢释放出来的这个光，这个紫外线光。所以呢，西方他们所采用的叫做这个雷射打席滴。什么叫雷射打席滴呢？他们用很高功率的二氧化碳的雷射在空中精准的轰击高速落下的微小的锡的这个一滴一滴的锡，这个滴下来，用这个二氧化碳的这个雷射去轰击，每秒要轰击5次。然后呢，借这样的方式让锡滴变成电浆化了，因为它在高空中被雷射打到了，它马上就变成电浆，一变电浆，它就激发出来13.5奈米的这个极紫外光了，就是我们现在需要的这个光源就雷射光源的重点。可是各位知道这个有多难吗？就是 ASML 所掌握的这个技术的确很难对，我刚才说过，它要击中每秒5次高空落下来的锡滴，难度是多难？我跟大家举个例子，它相当于在什么？在暴风雨里头，你要用雷射击中2次在空中飞行的乒乓球，然后你要用在暴风雨中你要这样精准的击中，这非常的难。所以这就是为什么这是一个技术的门槛可是对中国大陆来说，他们很聪明，就是对中国大陆来说，他们已经想到了另外一个赛道，就用另外一个方式来解决这个问题，就是我们现在要讲的叫做 LDP。LDP 是什么呢
LDP 就叫做雷射诱导放电。那雷射诱导放电是怎么做的呢？一样是吸，可是呢，我不要这样做了，我用低功率的雷射，雷射先去射击什么呢？先去照这个摆在电极上的锡的膜，然后呢，你让这个锡的膜变成电浆，然后变成电浆之后，你再通过高压电，然后冲击它，去造成这个电极放电，然后你一样可以得到极紫外光。但这两个的差别在这样的，就是以中国大陆用的方法呢，难度是算中等的，相对简单，功率大概是250瓦。那么 ASML 的可以达到500瓦，是，但是中国大陆现在先从250瓦，因为当时 ASML 也是从250瓦慢慢往上拉高的。那么现在是哈尔滨工业大学，跟这个上海的这个光机所这两个单位现在在全力做这件事情。但是如果你用 LDP 这个方法结构相对比较简单耗能也很低，成本也比较低，那么而且更重要的是，所有的零组件都可以国产化。是，但是大家可能觉得说，哎呦，那我现在有 LDP 了，我终于可以造极紫外线的这个光刻机了吗？没有，还没那么简单。它中间还有另外一个重要的技术，就是光学反射镜了。各位知道，这些光一旦生成之后，它还要透过光学反射镜去精准的去打到的这个晶片上的某一个点然后才能有所谓光刻的这种效果嘛。那问题是，所有的 EUV 所有的这个深紫外光几乎会被所有的物质吸收，所以你不管透过什么样普通的这个反射镜它都会被吸收掉，所以它没有任何反射，也不会有折射，什么效果都没有。所以因此，这个关键技术掌握在谁的手上？就是蔡司的手上了。因为如果你要达到不要被吸收，而可以让这个极紫外光顺利的折射，你需要用几十层原子级的平整度的一个叫做木系多层膜的反射镜，而这个反射镜就是握在蔡司手上。那么现在中国大陆正在攻克这个技术所以我了解的是，中国大陆现在的这个曼哈顿计划，他们的目标是2028年，他们可以正式的打造出来 EUV。当然，可能明年我们就看到了原型机了。可是你原型机还要进行量产你中间还要有个过程。那你说中国大陆因此这几年就撑不过去了吗？大家别担心。第一，我刚才跟各位讲了，他们已经在市场上疯狂扫货了，他们手上的 DUV。已经买到连二手的都买回来了。那你说没有零件有什么关系？你就拆你现在现有的二手的 DUV 去换零件就好了所以对中国大陆来说，第一，它现有的 DUV 已经够了，所以它不至于在未来的2年有太大的问题。第二就是我们刚才讲的华为的涛定律，华为的涛定律开了另外一条路，我不用把晶片变小我为什么一定要走到5奈米、3奈米、2奈米呢？我一样7奈米，我14奈米我会折叠。我要追求的是逻辑折叠跟封装技术，那么我就绕过了要让晶片变小这件事。我就算没有 EUV， 我一样可以打造出来属于我自己的晶片。各位，我们刚才最近这段时间在讨论的华为的一系列的晶片，都是在涛定律上这个基础来做的嘛。那么你更不用讲说现在还有3D 列印那当然这个3D 列印技术不只是中国大陆在做，日本也在做，但3D 列印技术现在只是刚开始所以其实在未来这几年里头，我觉得对中国大陆来讲，他们要打造 EUV 已经是他们所下的一个决定了，这是一个国家的政策了，由华为来扛起这个重责大任了。那为什么 ASML 怕呢？因为这世界上没有攻不破的技术关卡的，只是时间问题就当中国大陆能够打造 DUV 或者是 EUV 的时候，它就会成为 ASML 在市场上的竞争者它不但没有少了一个大客户，现在还多了一个竞争者。那你说对于 ASML 来说，它是何其为难的一个重大的损失呢？好，谢谢委员。那观众朋友，我们留言区留言如果你认为艾斯摩拉警报，记得留言写1；如果你认为还要观察，留言写2。同样的问题也请教郑总编。我觉得艾斯摩这个担忧确实是这个正在发生的事情。那就像刚才这个委员讲的，很多一些有关光刻机方面一些技术细节，那我们就不针对这些细节再讲。我只记得去年9月的时候。好像中国大陆第一台 DUV 光刻机出来嘛，当时由中芯国际把这原型机拿去试用，那据说那时候可以做到28奈米，那未来有了以后，它会持续精进技术，特别在今天讲到这个 EUV，是更进一步，那它的发展，我认为它是这个目标和未来这个时程，其实。已经初步已经确定会有一些什么样的一个效果，我觉得大家要注意到，中国大陆是一个举国体制，
他想搞的东西，特别这种国家战略，几乎没有做不到的。包括他以前缺乏人力物力的时候，他1960年代他可以自己搞出原子弹、氢弹，还有战略核武。那就算这几年我们常常讲的中国航空工业这个心脏病问题，一直是他的一个顽疾。但你看这几年，他这种小涵道的高性能喷射发动机，从涡扇10、涡扇15，陆续出来，涡扇这个19等等，即使是商用型的，现在长江1000这种大涵道的商用型发动机，它也在积极发展，未来可能供应它大飞机使用哦。那类似的案例不胜枚举，因此这种光刻机只是它整个国家这个发展重点科技其中一个环节。那以往我们可以看出，西方国家越禁止、越打压，它往往可以开出一个中国大陆从无到有自己的中国花朵。因此从这样的一个模式，我认为发展出光刻机，而且是获得一些中国特色技术挹注的光刻机，那这个一定是这个我认为成功率是很高。因此，这个对于艾斯摩尔来讲这个噩梦或许1、2年还不至于成真，但把时间拉长到可能5年甚至10年，那中国大陆可能会具备独立的光刻机研制能力。到时候整个国际市场就不是艾斯摩一家独大的局面，当然对它未来发展来讲，这是很大很不利的事情。更重要的是，中国大陆类似产品通常会有极大的价格优势，也就是我们所谓的白菜价。那到时候西方这些这个寡头企业如何维持它的高获利，这个势必难以为继。好。所以也代表说，美国的晶片战还有对中的晶片封锁已经完全失效了吗？等一下请干哥来帮我们看。那其实呢，刚刚卢委员帮我们讲的，除了这个中国大陆自产这个 EUV 国产大陆版本的可能在2028年有亮相之外，现在另外一条路线就是它完全不需要用到，不管是荷兰的 DUV 或者是 EUV 的2个技术，包括第一个委员刚刚提到的涛定律，这是华为的涛定律。第二个事情就是大陆的压印奈米压印。不用 DUV 也不用 EUV 哦，它是把电路压印在晶圆上，那么它这个渴望比传统的曝光设备降低大约90%左右，那么这是指设备成本哦更低了。那这个干哥又怎么看？好，它除了涛定律之外，有一个压印原理哈，就是说它是误差控制可以到0.5%以下，然后偏差小于2奈米，你就觉得说可能吗？只要是中国人，绝对做得出来。所以这个叫什么？叫做奈米压印技术。大家就会想说，它只要一次压印啊，它就可以复刻了。它到复刻之后，它就可以，它就不用 EUV， 也不用 DUV， 它都不用这些技术，它只要一次复刻，它就可以成功。但是你这样子讲，好像很快就过去了，有点草率。里面一定会有良率问题，里面还有产量问题。你用这样做出来的东西，它良率是不是能够跟得上？但千万不要忘记，中国人最会做什么一件事情，叫试错。错了是不是？没关系，我改。又错了，我再改。总有一天我会改到可以容许量产的那个地步。这个就是你说中国人的韧性，有时候你真的觉得说，我现在要马上生出产品，做得出来吗？可以做得出来，但是品质有没有达到那个要求？可能达不到，但没关系，我们可以试错。这其实老实讲一句，涛定律也是在一样这种逻辑折叠的技术下面去慢慢发展出来，你就会觉得说，为什么黄仁勋他会害怕？他就讲那个话，他说：“我跟你讲啊，我们 NVIDIA 本来在中国有90%的市场，现在已经趋近于0了。”对，他讲的话好悲情啊！怎么这么大的一家公司，半导体公司，结果现在已经快没了？然后对，就是因为川普你的这种打压嘛，而且你这种打压，他说什么？这种打压叫做本末倒置，你会造成中国自己找出一条路出来。那所以说，如果说它这个压印技术跟涛定律，它都能够在2031年的时候，能够真正的，我们现在先不要看到2031年，我们就看今年秋天要出的华为 Mate 90新机，
它是用麒麟的那个晶片，你就看看到底华为做出来的结果是不是真的应验了所谓的涛定律，或者是像这种压印技术，真的能够成为未来大陆晶片市场的主流，就可以知道说它的潜力可不可以达到它2031年的要求。我觉得今年秋天的那个新的手机的发布会，真的很值得我们拭目以待。好，谢谢干哥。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观众朋友们，我们要开会员频道啦！因应呢美中、中东还有印太的乱局，你看到的是新闻，我们看到的是背后谁在操控这个世界。加入会员可以取得独家视角的通行证，你将优先取得更深的观点判读，包括了核心真相分析、历史脉络拆解、局势推演逻辑。同时解锁会员勋章、优先互动权、问题解析、幕后花絮，支持我们制作高品质的影片。点击下方的加入键，一起成为战友吧！我们会员频道见。川普的战争生意曝光，他决定呢要取消对于这些国家20%周边国家的这个保护费，改投资，由谁来做投资呢？他要求海湾国家来投资美国，那么还是呢他希望这些海湾国家成为川普家族的这个提款机呢？因为现在根据了最新媒体的报道，川普他自己还有包括他的2个儿子在战争期间狂赚战争财，美国人这时候怒火，这场仗到底是替谁打的？今天就这些议题，我们深度剖析。美伊战火越演越烈哦，但是全球震撼的消息就是比飞弹更快的是川普的政策的转弯速度。前一天大家还记得吗？我们昨天还在讨论哦，川普高调宣布说，接下来他会向有经过荷姆兹海峡的这些货轮来征收20%的费用。原因是因为我们每天美国不断的派航空母舰、驱逐舰、战机在中东维护航道的安全，所以你们付这些费用本来就是应该的嘛。那日经亚洲也做了一个估计说，美国真的是赚翻了。如果他真的去收这个20%的过路费的话，等于每一天轻松入账就是2.5亿美元，换算新台币一天就可以收到80亿元。那到时候如果真的收比这些费用的话，谁最惨呢？现在也在看说亚洲的这个制造大国韩国了。韩国企业每年光是船舶的通行费，恐怕最高飙到17.5兆韩元。我们帮大家换算成新台币的话是3500亿元。但是呢，这个费用现在看起来也不收了。川普他有了最新的想法是什么呢？他在社群最新宣布，我不收20%的费用了，我决定由海湾国家来扩大对我们美国的投资。那么接下来呢，他说经过这个深化的经贸合作来取代这个荷姆兹海峡的这一笔费用，还说呢这些事情会让美国再次的伟大，而且让美国大获全胜，是一个史无前例的大胜利。好，所以今天节目一开始来先请教委员怎么看川普的各种的想法，包括他现在最新的要求是海湾国家去投资美国，但是现在有一个想法，大家就在看说是不是他其实想要这个赚取更多的费用是为了自己的私利呢？是海湾国家去建设美国，还是这些钱进入了川普家族的私人金库？委员怎么看？我觉得川普真的是一个很奇妙的人哦，就是我是强烈的怀疑他是不是真的相信他所讲的每一句话的哦。那么他如果真的相信了，那川普就真的是活在一个只有川普一个人在的宇宙里头了。那么他讲的这个逻辑是完全行不通的。他收了20%的这个服务费，他的理由是什么？他说因为美国维护航道的安全。可是如果你美国当时不要打伊朗，不就没有这回事了吗？需要你来维护航道的安全吗？大家就各自在家里头，各自过各自的日子就好了。荷姆兹海峡也一样是自由航行的国际水道，可是为什么现在不行了？是因为你美国去打了人家，而且你美国还在没有通知联合国安理会的情况之下，自己就去打了别人。这一切的麻烦都是你造成的，然后你现在还要来扒大家的皮，去收大家20%的这个过路费了，然后再来，他说在这个过程当中呢，因为我美国派出了军舰到现场去维护，我退一万步讲了，好啦，这个战争是你发起的，造成了现在这样的一个状况，也没有人叫你去护航道啊。第一，你派去了，真的能够护航得了吗？理论上来说，照你这样讲，你护航了，大家就跟着你应该一起走了，谁敢啊？就你的护航到底是不是真的护航，还是出一张嘴摆在那里而已？现在显然看起来没有人相信你啊。
那更不要讲说谁要你护航啊？他们直接打个电话给伊朗说，我付点钱给你，你就让我过了不就好了吗？所以对现在这个世界各国的这些货运公司来讲，他们觉得美国就是在强盗啊，在发战争财。因为原本他们可能私下跟伊朗达成个协议，付一点点钱，付点加密货币，他们就过了，马上就平安的这个货轮就可以过去了。可是现在你美国插了这一手，把整个荷姆斯海峡给堵死了。所以这就是为什么川普讲的话第二天就要反悔了，因为他自己知道他做的这件事情会引起全球的公愤的，而且做了这件事情对美国一点帮助都没有。我说过，他在搞你封锁我的封锁，什么我封锁你的封锁，我收费你的收费。可是如果我是伊朗，我就笑死了。我本来就是不想荷姆斯海峡通的，所以你要封锁我的封锁，那就一起封锁吧，两重封锁，谁都不要过。那我本来就想要跟这个拉着全世界下水的，那既然是如此。你收费，我的收费，全世界的这个原油价格再加20%嘛，就像我刚才讲的，伊朗恨不得你加100%了，那整个油价就飞天了，整个油价就崩了，整个这个能源的这个市场就崩掉了哦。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川普现在跑过来去勒索这些可能受到损失的国家，所以海湾国家最倒霉啊，有美国的基地要被炸，现在呢，这个如果要重建伊朗，要他们出钱，然后好了，美国现在不收钱了，现在要他们去投资美国。而且他们投资美国，真的只投资美国吗？以我们过去看到所有中东的案例哦，这些资金有一部分都是进到了川普家族的什么各式各样公司，或者是投资，或者是持股的这些公司的口袋里头去了。我只举一个例子就好了。我在研究所除了教人工智慧之外，我还教了区块链哦。那么在去年，这个川普的第二个儿子 Eric 跟一个华裔的这个加密货币的大亨叫做孙宇晨。当时在中东高调的宣布，他们成立了加密货币的公司，然后开始做加密货币。我们时隔不到1年了，我们现在看看盘点一下，光是最近我看到的数据哦，川普所发的 MAGA 所谓的迷因币啊，就是川普币，这个币让川普家族赚了14亿美元，可是亏了多少人？亏了988900个钱包，也就是大概将近100万人，占了全部人数的2/3亏损，亏了多少钱？亏了38亿美元。所以你看，川普收刮自己的支持者，川普去收刮自己的盟友，这就是川普家族的行事风格啊。好，那同样的问题，干哥怎么看？我觉得对，真是一个奇妙的人，而且你知道吗？他有讲了一段话，大家比较没有注意到，就是说。他说：“我收这个过路费是很天经地义的，20%算少了，你知道为什么？因为美国帮你守着荷姆斯海峡，已经守了50年了啊！真的、这你有帮我守荷姆斯海峡？我怎么不知道？你们海湾国家醒一醒啊！阿联酋也是一样啊，卡达也是一样啊，你们伊朗也一样啊，沙烏地也是啊，对不对？你们都是海湾国家，不知道我帮你顾了50年啊。”对不对？你们的安全都是美军在守护的，不然我们驱逐舰这边跑来跑去干嘛？很累的。奇怪，你这什么谬论？乍听之下是有道理的啊，然后仔细想想，这我们家不管亚丁湾、荷姆斯海峡啊，或者是曼德海峡，这都是我们家附近的，这跟你美国到底有什么关系？跟你们第5舰队跑到我们荷姆斯海峡里面来设基地？到底有什么关系？实在我们也看不出来有什么关系。就好像他要介入越南，他要介入高棉，介入什么任何地方都一样的道理。说我是来帮你守护安全，帮你保卫家园，所以我一天收你80亿台币的过路费啊，补偿费一点都不奇怪。再接下来说，我告诉你，好了，你们都说贵嘛，好，那我不收了，我现在改收什么？改由这个海湾国家来投资，奇怪，我刚才不是讲了一堆吗？那些国家一听要投资什么东西，他说不管投资什么东西，你一来以后，我们美国就获得100万工作机会，互蒙其利。他一个人在那边唱独角戏，下面没有观众，不知道到底谁在听他讲话，所以大家就晓得纯粹的生意人，一个是商人的那个脑筋转得多快，改得有多快。但是真的能够成就
能够梦想成真的，却只有多少而已，一眼就看穿了。对，好，这场中东战事这个开打到现在，其实川普家族真的是赚了非常多的钱。除了刚刚委员帮我们特别讲到的，川普家族在加密货币赚了14亿美元之外，包括川普的2个儿子哦。这个大举投入国防产业，也赚了非常多的钱。其中呢，我们看到10家美国的国防科技业哦，获得了政府32亿美元的直接的业务投资之外，还有31亿美元的未来合约选择权，甚至在竞标当中都有一些特殊的竞标名单是给他们的，可以角逐数千亿美元的国防标案。川普现在支持度创下了新低，来到负25%，创第2任期的新低。60%美国民众认为他透过自己的总统权力在为自己赚钱。那美国民间团体树立了一座是3公尺高的参与奖杯装置艺术，来讽刺川普说：确实啦，你是有参加这些事情，但是没有战略、没有目标、没有退场机制。纪文哥怎么看？川普家族从俄乌战争、委内瑞拉的危机，还有这次中东战争，其实都是赚足了荷包哦。不止他自己本身家族，他的朋友圈，特别一些富豪也赚了很多钱。特别大家很有印象，就是每个礼拜3是川普的 taco 时间，他宣布的政策，往往礼拜3的时候，他就会采取一个否定，然后政策大转弯。这几乎变成一个定律了。这次也是，这个也是一个 taco 最新的案例。但总体来讲，我觉得对共和党来讲，有这样的总统，特别共和党籍的总统，当然这次这个其中选举是大事不妙，尤其是美国国内的一些像通膨，还有各种问题层出不穷，而且目前还没有获得一个根本的解决。再加上这场战争，对于川普来讲尾大不掉，那有人说他中了以色列的计，有人说他怎么样被纳塔雅胡蒙蔽，但不管怎么样，这个决策是他做的，因此他要概括承受。对，那目前川普是退也不是，进一步打击也不是。他退之前美国和伊朗签的那个和平停战协议，被大家认为是投降协议啊，割地赔款，大家认为他那几天做的执行